不再遮遮掩掩，美国罕见公开大量武器项目的缺陷，这还有救吗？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彦超。在中美军事科技竞争的大背景下，美军新一代武器装备的研制是未来决定战场态势的关键所在。近日，五角大楼公开了年度武器测试报告，详细说明了主要的计划和挑战。这份报告甚至没有考虑对涉密信息的管控。过去，美国国防部会同时发布公开报告以及仅供立法者和国防部内部人员了解的受控非机密信息版本。而现在，五角大楼公开这些武器装备的涉密信息就比较有意思了。美国国防部作战试验与评价处的负责人尼古拉斯·盖廷表示，制作一份单一的可公开发布的报告，符合管理年度报告的立法精神。当然，我们不能把美军的这种新的做法视为监督措施的改进。公开发布这份报告，更大的可能是为了让整个美国社会认识到问题的严峻性，推动国会向美军新武器的研制投入巨额资金。该报告声称，在美国陆军方面，经过数十年的大规模计划，未来使用禽转旋翼机代替黑鹰直升机被评估为非常有远见。美国防部作战实验与评价处承认，目前为止，该计划已经为这个项目的成功奠定了坚实的基础。在单兵作战装备方面，第82空降师的士兵正在测试集成视觉增强系统，但是这项改进被认为没有获得明显的进展。美国士兵更喜欢使用目前的设备，却无法适应这种高科技的装备。测试中出现的问题包括，带上这个视觉增强系统以后，士兵会出现迷失方向、头晕、眼睛疲劳、头疼、晕车、恶心和颈部疲劳等等一系列的问题。这项测试充分证明，最先进的武器系统不一定是最好的。美国陆军在装备更新方面一直保持谨慎的作风。与美国陆军相比，美国海军的研发项目大部分都是噩耗。福特级航母仍然是最受关注的项目，尽管这艘航空母舰在2022财年被吹捧了将近3个月，然而现在的评估认为，过多的新技术已经构成了该舰通过初始操作测试和评估能力的最大障碍。这个测试阶段于2022年9月开始，计划持续到2024财年的第4季度。你也可以理解为，在2024财年结束之前，福特号航母无法形成全面战斗力。美国海军的高超音速武器计划项目虽然完成了一系列的测试，但距离进行有效性评估还为时过早。这种武器计划于2025年集成到朱姆沃尔特级军舰上，或者说在2029年集成在弗吉尼亚级潜艇上。这也意味着美军的高超音速导弹项目将在很长一段时间内落后于中国和俄罗斯，甚至将出现差距越拉越大的情况。对于半死不活的朱姆沃尔特级驱逐舰，武器测试人员的报告说，由于竞争性的作战承诺和系统准备情况，该舰的初始作战测试将至少持续到2024财年。继续难产的局面仍未改变。在星座级护卫舰计划中，武器测试人员对海军集成可变深度声呐进行了权衡。虽然技术风险不是很高，但是目前无法评估整合情况。中国的054A 和056A 型护卫舰早就配备了类似的可变深度的线性牵引阵列声呐装置，美国人却仍在为是否给最新的护卫舰方案选择同类设备而纠结，简直令人难以理解。而美国空军方面，武器测试人员审查了17个项目，包括 T7 教练机、F-15EX、F-22A 猛禽战斗机、KC-46A 空中加油机和 AGM-183A 高超音速巡航导弹等等。重点受到批评的是空射型高超音速导弹项目，得出的评价是 AGM-183 计划尚未展示所需的作战能力，而 F-35 项目继续受到作战试验与评价处的严厉批评。他们指责该计划继续将不成熟、有缺陷和未充分测试的 Block 4任务系统软件用于部队的战斗机上。也就是说，尽管已经投产多年，F-35至今仍是一个无法定型的4代机。
这的确是个非常尴尬的事儿。那么，美国军工项目出现的困境，有可能快速改善吗？答案是否定的。五角大楼将武器采购项目的缺陷公开展示，只能证明美国国防部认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但是要解决这些问题又是另外一回事了。美军多年来因为缺少强大对手，出现了点错科技树、产业空心化、劳动力短缺、资金投入不足、科研机制失去严谨的作风等一系列的问题，可以说已病入膏肓。未来美国军力的衰落趋势将难以扭转，中国军队的综合战力的快速提升也将时时刻刻折磨美军的敏感神经。这样的局面或许会持续很久很久。好，今天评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